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给西不要忘记带哦。收到了。你准备好猎杀了吗？在我那个时代，这只是基本训练。 表演即将开始，十秒。三、二、一，痛扁他们！收到。 祭坛复苏了，控制两座祭坛就能解放龙骑士。敌人进入视线范围，我明天一定会全身酸痛。 进入视线范围，了解。恢复了。这种生活比退休好多了。 天赋，帮你治疗了。好，让敌人见识一下这个。 跟着你，就有很多原汁可以收集。
会给敌人一个痛快。行动中。谢谢你治疗我。收到击杀命令。可以收集。连杀！锁定目标。正在发动攻击，幽魂盯上。收到了。收到击杀命令，已经死了。目标歼灭。祭坛有了足够，解放巨龙的怒火。魂钉上你，我连狙击镜都不需要。力量回来了，感谢你！释放龙骑士，消灭你们的敌人。收到。幽魂盯上你了。
身酸痛。选择你的天赋，帮你治疗了。比退休好多了。好，让敌人见识一下这个。发现敌人，动手吧！收到了。大屠杀。我明天一定会全身酸痛。这种生活比退休好多了。敌人进入视线范围，让敌人深陷火海。我明天一定会全身酸痛。上你了，很好，知道要先救谁。光景歌手，选择你的天赋，能与你并肩作战，是我的荣幸。进入视线范围，出发。这个爆破真的好，欢迎你们，无人能敌。各位英雄，祭坛马上就要复苏了。杀死这个英雄，我才能夺取他的原职。我们的盟友需要支援，开工了。照这样下去，我就得退休了。巨龙崛起的时刻到，释放他的力量。已经死了，能与你并肩作战是我的荣幸。发现敌人，好威的。行动中。就对了。
收到击杀命令。收到了。活到老，学到老，行动中。我要行动。开工了，会有点厚。两座祭坛正在聚集能量。龙骑士从石像里发出怒吼，好，吃药吧。快控制祭坛，取得龙骑士的力量。
白金唱将，收白金巨星。哼，挺不错嘛。了解。瞄准这座堡垒。我要化为灰烬。收到。敌人进入视线范围。没回要塞了。我明天一定会全身酸痛。谢你治疗我。杀！你死了！黄金歌手，收到击杀命令。能与你并肩作战，是我的荣幸。谢你治疗我。敌人进入视线范围。